我们有任何有理论或者说支撑合理的交代，你的话更多深的对他万事无论这个。那我们一起感谢前慈悲，让我们等一下呢，我们一起跟我们先生拜拜好了。那拜拜好了呢，我们要跟前一起说，我们这3天的真的是孝道，那我们回去呢一定要落实。那么拜完前心理快乐之后呢，就接着说我们会做到3个好，所以就一起哦。前人新年快乐。今天各位首先观众掌声。跟大家培养默契，来，请把你的双手传借给我，把你的食指伸出来，然后刚刚我说得奖的4个手放下，这样 OK 吗？来练习一下。那么相信他们的默契不错。来观察第一个掌声，第一个掌声是最佳气节。也就是我的最佳泡
宋时建国。